9月9日，记者在广州美术学院的一个画室里见到了这位外国朋友，他正在挥毫泼墨。如果你因为他的长相而认为他不过是在感受中国文化而已，那你就大错特错了。我叫贾克姆，是我的中文名。我从意大利来，我的老家是佩鲁加，是在意大利的中部。我在中国学习国画，和我也准备去杭州中国美术学院学习山水画。贾克木，暨南大学意大利籍博士生，在暨南大学攻读中国书画美学专业。5年以前，他在中国第一次接触到了中国的传统绘画，由此开始了他的学习之路。第一次来，我见国画是因为我在学习，岭南画派，所以我第一个画家我喜欢是观赏月，我非常喜欢大自然。所以用中国画可以表达大自然的魅力、大自然的丰富、大自然的变化等等。因为我们现在我们需要保护大自然，所以也可能一个方法，为了让人们了解怎么大自然是很重要的东西。经过2年多时间，在贾克木跟随中国画家学习之后，现在如果不特意说明，观众很难看出这些作品出自一位意大利人。实际上，贾克木不仅掌握了山水画的画法，他还在水墨作品中融入自己独特的视角。他介绍，这幅作品实物长达7米，在看似很符合中国传统的表达中，他在画面中增加了许多各个国家各个时期的文字，有波斯文字、印度文字、马来西亚文字，而且利用长卷来表达距离的近和远，时空的古与今。我认为我们现代是一个文化交流的现代，所以艺术和文化和文学可能是一个方式，为了传播各个地方的文化。因为在世界上有好多好多文化，但是我们基本上我们不认他们，所以我要让各个人了解这个方面，因为文化很丰富，很不一样的，所以我要交流。这位绘画中国画的意大利人已经超过了临摹的阶段，找到了属于自己的表达方式。他的画作里既有东方的韵味，又时常可以找到西方的特点。贾克木说，他热爱旅游，但不爱去景点，更愿意去农村或者更加原始自然的地方，而每一个地方的文化又让他不断得到学习。他说，曾经自己只有来自意大利的思维习惯，而现在他还可以用东方的观念来反观过去，不断开拓自己的境界。接下来他还要在中国继续求学，不断提高自己的中国画水平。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。